常生活的样子，对吧？走啊，看到没有？大只的，大只的。草湾那边有那个清理是完全破坏的，可能现在就是那种繁殖季。我觉得是挺有质感。我们原生的保育类蛇类，在人类的破坏下，存活这么一点点的数量下。大家好，我们是超人蛇，我是君。我们今天来到一个很热的地方啊，来找水蛇。我们等一下呢要在这附近的水田找看很有趣的蛇类，叫尾氏水蛇，而且还会辖伴了其他的蛇类，像是草蛙蛇、花浪蛇，甚至网颈眼镜黑名蓝蛇。吸到问题。对，这边有一个缺点就是虫超多的。我对这边印象从来没有好过。我们山上去夜观就是很凉爽，没有这边炙热，超级热。如果各位想要来这边，不管是夜观还是找生物，千万记得水源的必备。然后我建议冰块配满，我们去找看可不可以找到我们今天的尾氏水蛇。Let's go。Soon after， 超多功德。哎呦哎呦，这个可以拍下来。哎呦，我的是，哎呦下去了，很可爱。看到没有？赶快拍，赶快拍，赶快拍！哎呦，下车2分钟，解锁我们今天的主角尾氏水蛇。它就躲在一个菱角田的岸边，你看，只有头露出水面来。所以找这种蛇呢，你千万不能想要依靠动态的方式去找它，你应该要仔细的观察每个间隙或者菱角田的缝隙，它可能就走漏一颗头哦。有可能台北赤蛙在中间呢。哦，页面上也看一下有尾氏，看到没有？漏一颗头哎，赶快拍！好猛哦！你这样找得到？赶快拍，赶快拍！好，怎么找得到？超扯！我现在让它在画面的正中间了，帅，我看一下能不能对焦。是你在这边，我看到它这边的身体，超酷的啦，就这样摊在外面哎，这就是尾氏水蛇，它们平常生活的样子就是这样，对吧？它的头贴的那个菱角叶的基部那样子，超可爱的啦超 Q 的。你怎么找得到？我觉得超扯的啦。人家是浮水食物嘛，所以它的茎和根它也是有时候会载浮载沉，它就整只盘在上面绕圈圈这样子，头露出来。然后那个水蛇很有趣，通常蛇眼睛长在两侧嘛，尾氏水蛇它的特征就是它的眼睛其实会长在这里，跟它注意哥啦。对，它跟青蛙有点类似，这种半水生生物，它需要在眼睛落在水面上观察敌人有没有来袭，或观察猎物。现在等下我们可以看有没有草花蛇，草花蛇的话，它就会整个头露上去水面，很明显，跟尾氏水蛇有一点差别。看可不可以找到这种也是在躲在水里面的草花蛇露头的那种形态。找到第2只尾氏水蛇，看一下我们今晚可以找到几只蛇，或者说几种蛇。Let's go。 later， 草花，草花，看到没有？大只的，大只的。哦，真的吗？大只的，它身体应该在岸上，它身体在这边。我接着解锁第2种蛇类了哦，马上就有草花，不错不错不错，阳光超好的。台湾的平原浅丘啊，要可以在这么短时间内，我们应该下车才5到10分钟，没错，2种蛇类其实是已经非常困难了。现在啊，在早期呢，听说是整个台湾的平原，只要是水稻田、水沟田，草花蛇、花浪蛇到处跑。然后以前的尾氏水蛇，听说也是都是这种盛况，其实很开心啊，很久没有在这么快时间内，而且在这种平原这也不是山上看到这么多的蛇种，而且这2种都是保育类。刚才那个尾氏水蛇也是保育类，草花蛇也是保育类，它们都是台湾的3级保育类生物，非常感动，太棒了太棒了。 later， 小雨蛙吗？检查一下小雨蛙，看这个跳的方式就知道，赤蛙应该跳比较远。我喝个饮料。Here I come, here I come。很底下。哦，我看到了。很水底下有没有看到？水底下有一只。完全是水底下的个体，它完全没上来。水底下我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到是我按掉还是你按掉？你按掉了，我按掉了没电了，暗光拍不了。真的假的？对，一定要光线打下去水。它游走，游出去了。看不到了。 3只了嘛，比上次更多了。超厉害的。超多我觉得这一圈下来，我觉得看个10只应该没问题哦。我们现在走短边，刚走完而已，3只了。这是我们晚上找蛇的样子。找水蛇有没有什么技巧啊？建军？高手的有，它其实不会动，它不像可能我们其他蛇类影片，尤其是那种日间的，它会移动，跟水蛇不太一样，感觉有异样，像我们灯照过去，它不会动，像树枝一样。所以我们在找它的话，你要先从水面的浮叶层，可能先确认一下头有没有浮上来，然后浮叶层确认没东西，再慢慢往下扫，到淤泥表面看有没有东西是攀在那边的，要耐心，要细心。像这种菱角田，你真的如果你不是一步一步来，根本就看不到它，真的是这样子，对不对？有，他应该感同身受。坏处就是有点耗时间，有点像是威力在哪里那种感觉。我觉得这是夜观找蛇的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我们现在已经有2种蛇了，我希望可以解锁第3种蛇，花浪蛇。再找找看，拼拼看。 later， 哦，有一只尾氏。真的假的？对，那里
在那个叶子下面，小草花超可爱的。哦，下去了，下去了。一闪而过，对啊，超幸运的。我根本就没办法介绍。哎呦，花匣口花，花匣口花又叫亚洲锦花，它是台湾的外来一种。台湾的其他的虾口蛙科，像是什么小雨蛙、巴士小雨蛙，然后黑蒙西式小雨蛙、子弹吉式小雨蛙，那些全部都是连它身上的1/10大小可能都不到。你就想象它栖息环境跟其他的小雨蛙那些是一样的哦，所以它会完全去取代台湾其他原生种的蛙类的栖位。它目前呢侵占台湾的南部，偶尔也可以在中北部看到零星的个体，那些都是被像是运输，它躲在盆栽底部啊，各种建材的角落，然后就被带着台湾到处跑。我甚至有时候到山上都会看到一些个体，可以说是随处可见，而且它的声音超帅，牛声，它这样。哎，真的超像。夏天的时候，尤其是梅雨、台风季过后，南部的屏东、高雄、台南、嘉义这种的水沟里面，你会听到整晚都是这样子。哎，下面有一只，你看又一只，我刚讲完，你看下面又有一只，等下我们应该可以看到很多只啊，很多只。它比平地的黑康成竹还要多了，在南部的话非常夸张。然后各位千万切记哦，峡口蛙都长得那个样子，会有一种三角形的感觉，胖胖肥肥短短的。但是花峡口蛙的小时候，它的背后两边一样有那个橘色宽带，所以不要误以为它原生的小雨蛙是外种花峡口蛙，非常尴尬。懂得豆豆，我知道我在讲什么。移除外来种还是真的是要专业有判别力的再来做这件事情。我自认啊，我不是专业的。就是观众朋友，还有就是以后要合作单位，也不用叫我们是什么生态达人还是什么。对，我们不是，我们不是，我们真的不是。我们就只是快乐的生态 helper， 给大家看看台湾的生态长怎样。就是我们是一样的啦，我们就一起去看看台湾的大自然。走吧，继续找东西。Many minutes later. 哎，建军，像尾氏这种蛇，它产蛋是产在什么样的环境？尾氏不会生蛋，它是胎生的。它是胎生的蛇哦。对，它是卵胎生。对耶，才几内小蛇就孵化了，然后在母蛇再生出小蛇。台湾其实有不止一种卵胎生蛇类，还有什么是这样？赤尾青竹丝。赤尾青竹丝也是啊，像是你看这个水田，过到秋季可能整个放干就没了，农地随时都会打掉重练。它如果是卵生，我们要找到那么多只，应该有困难。这种水蛇类的，可能就是因为它是胎生的，更容易在人类的破坏下存活这么一点点的数量下。Later. 哦，尾氏，它们量真的很多哎，很夸张哎，超可爱的。这水沟三面光，其实你不要碰我，不要碰我，我没那么多钱。这水沟也是三面光啊，其实不太友善，说实在的。哎呦，这边有尾氏哎，对，有没有看到？这是尾氏水蛇，哈哈，打入哎，它感觉好像怀孕呢，肚子超大的。哇，这水沟好扯哦，各位，因为我们在水沟看到一只超特别的尾氏水蛇，我从来没有看过遇到人会威吓成像一只蝮蛇一样的水蛇。哎，很扯哎，你以为你是赤尾青竹丝啊？墨绿版的哎。哇，这只脾气很差哦。哇，等一下，各位你可能不知道，我其实要拍其实很困难。Moments later. 我没在野外看那么小只的。对啊，夜市卖的小斑龟的那种感觉。可以把它请下来。哇，刚出生的好可爱哦！哇，我大概知道为什么小时候这么喜欢养乌龟了。宠物市场可能叫长尾龟嘛，因为尾部比较长，跟那个巴西龟比，这只超可爱、超小只的小斑龟，你看，我大拇指要到，超 Q 的。斑龟在世界其实是濒危物种，很不可思议啊！这家伙在宏观的世界观来看，它是一个濒危的物种啊。但是在台湾呢，属于相对稳定，加上有点小泛滥的存在。原生的台湾的斑龟，跟我们小斑龟说拜拜吧。超可爱，超 Q 的，超 Q 的，真的超 Q 的。继续找，看可不可以找一些超小的东西。 10 seconds later. 下去，我们看到一只草蛙在那边游。它有啊。哦，哇，现在刚好都是小草花哎，是很有趣，看，但是太小只了，不好那个介绍特征，大家看有没有大只的。好啊，有小就有大，对，有小就有大，没错，走吧，超可爱欸。By sheer coincidence. 就介绍你啦，你就在这里。尾氏水蛇，这只根本这是大景吗？这是欠我拍啦。
你尝试看看，站在后面不要惊扰到它。以前呢，在早期，这种水蛇是普遍分布在全台湾的浅丘低海拔的。现在呢，数量下滑十分的夸张。你看，想想我们的平原、浅丘、盆地这种地方，已经被人类开发在什么都市嘛，那个栖地是完全死亡破坏的。然后开发成水稻田的话，面临一个问题，就是台湾原生生物，尤其是像水蛇这种东西，依赖高度干净的纯净水源。这种地方被引进灌溉水后，要么是臭水沟，要么就是撒农药等等之类的，所以才会各地在推动有机农业、有机的栽培等等。我们刚才绕了一整个菱角田，发现其实只有某几块的菱角田里面会有比较相对稳定的韦氏水蛇的族群，也许这几块田就是人家说的有机农田。以前农民听说啦，应该说早期人类看到它就是会把它杀死。台湾的韦氏水的数量已经非常下滑了，我相信你在路边甚至郊区的水稻田是看不到这家的。有可能看到，但是数量一定非常少，所以它现在被列为台湾的3级保育类，而且国内红皮书它是被列为濒危的物种哦，非常的珍贵。基本上要看到它，真的要么有干净的水源处，有地下涌泉或者有机栽植，它才有可能在那个环境下生存。其他地方no 说的，好，开始讲它的特征，因为它真的是很呆很可爱。我们从正上方看的话，它是看起来整只橄榄绿，有时候会变成那种灰灰的感觉，全身是无鳞体的哦，它会喜欢钻在泥巴底下，躲在那个水生植物中间。它的食物主要是小型的鱼类、小型的蛙类等等。就是它的眼睛啊，很明显会长在头部的上方，有点像是那个潜水艇这样子浮上来看那个水面上有什么东西哦，危险，赶快沉下去那种概念。水蛇都有这样子。台湾目前呢，意义上的水蛇只有糖水蛇以及这只主角韦氏水蛇，它真的就是水生蛇，纯水蛇啦。它的命名路是非常的一波三折啊。它最久以前是叫千色水蛇，然后再改名叫什么墨菲氏啊，墨氏水蛇，然后最后才改名到现在的韦氏水蛇。然后我们的韦氏水蛇呢，它其实也是有围堵的哦，它是后沟牙，像是可能它要抓青蛙。抓一些小鱼之类的，控制它的猎物啦，控制它的猎物，对，它只能麻痹它的猎物而已。听说被咬到是挺多，好像就麻麻的，所以我们野外遇到蛇呢，千万不要去攻击它，它走它的，这是它的自然环境。我们今天这边是韦氏水蛇大本营，超棒，希望这个环境可以继续保持下去，不要再被破坏了。就这样子。Meanwhile, 这有一直在按整边的，真的假的？真的。哦，这是比较健康的感觉哦，而且这只比较大，对，比较大的只，在岸边的。哦，这是第2只韦氏水蛇，第2只9只了，对吧？对，看这块田真的很多，超屌，走了1个半小时而已。有些我们没拍进去，因为它就是在田里面，对吧？它田里面突然就穿下去，我们拍不到，抱歉，没办法呈现给各位。 just then, 超小只的，有没有看到？各位有看到？小草花，这里，你看它走这么大，我手掌那么大而已，哦，超可爱的，就是比较偏黄一点点，游出去了，游出去了，哦。超可爱的哇，小草花超小的，这是20公分吧，超级可爱，超小只的，在这边有上岸的。草花其实可以长超大的，我看过，这里在这边有，游过去了，游进去了，没关系，然后它这里有看到，底下游过去了，哦，露一个头，有看到？它露一个头，超可爱的，大家有看到吗？超可爱的，你们根本想不到我现在姿势是怎样，多奇葩！你会发现它露头的方式跟韦氏水的露头方式有点不太一样，它是比较偏整颗头露出来，因为它的眼睛不在正上方，韦氏水的眼睛在正上方，所以它可以只露眼睛。这有一只韦氏水游出去，这也太多了吧，超猛的！哇，小草花超可爱的，这只很小只哦，各位，这是很小只，它可以长到1公尺左右，它其实这只非常小。你愿意帮我跑去拿相机吗？现在刚好水边有一只韦氏水蛇，第11只，对，第11只韦氏。各位你看看，它就会像这样子，像笨蛋一样，露2颗眼睛在水面上，然后身体藏在那个水面之下，然后观察四周的动态，有没有敌人之类有的没的。11韦氏，我想看手啊。moments later, 这里是几百只，我觉得一定有几百只。没有啦，几百只太夸张了啦。是有啊，你光绕岸边就10几只给我那个小只的，刚好有一只小韦氏在，哎呦，它动了，好可爱哦！它钻进土里面了，它躲进去了啊，那其实很聪明。我们今天其实看到非常多的都是这样，就是看到一瞬间就不见了，就下去了，但是非常的开心。一片田里面，你可以瞬间就发现这么多。到目前为止，边加那条多少？14哦，14条哦，14条韦氏水蛇，14这个比我1个月看的赤尾星都没有，比我1个月看的龟壳不行，比我看一个
比我1个月看的渔产节还要多只哎。渔产节这个月好像超过了，大头蛇吧，白梅花吧。啊，白梅花，这个真的是刚刚好，运气很好，运气很好。我们刚好碰到可能他们繁殖季还是怎样，我们今天遇到很多就是这种非常小的，这样子，就真的就这样子哦。可能我刚还遇到一只走向我拳头宽的幼蛇，就妈妈刚开生完而已。它上来了，各位有看到它吗？它上来了，在这里。你看我蛇钩，你应该可以看出来多小只吧？这有够可爱的，我的天哪！超小只的尾式水蛇，因为毕竟它没有鳃嘛，它还是需要换气啊。粗度可能连手指头1/3都不到，这种动物已经快不见了，对吧？就想这东西已经快看不到了，真的好感动哦。超慢点，我们真的要保护要好，保护这个环境。我好希望可能20年后还是可以看到这样的状况。头灯哦，头灯在手上，我刚才摸啊，我头灯呢？哦，说到头灯，一直以来因为我们经济拮据的关系，我们都用虾皮700块的500块，500块， 500块。发现了一大堆烂问题啊。对，问题很多。你看我们录影之前，影片会一闪一闪这样子，很不舒服，没办法呈现很好的画面给观众看。我们的干电爸爸莱特光电，还要赞助我们一台，这叫什么 Nitecore 的 HC65UH1，它有2000流明，可以打超过200米。而且它可以，你看红光，我们可以不止去可能找蛇，可以看猫头鹰。白光的话可以打超远的，你看，哦。而且它的光源呢是淡黄色的，穿透力非常强。但是每个人使用的习惯不一样，我个人觉得看得更清楚、更远。重点是它只吃一颗18650，它至少可以用到1个半小时左右，方便好用，又很轻啊，我们戴在头上就很轻，非常的舒服，非常舒适。对，再次感谢莱特光电赞助我们头灯，希望你可以给我更多的头灯。谢谢干爹。好，我们继续看看有没有别的。Later that night. 各位。我们找到一只超大只的草花蛇，路旁边，它沿着边坡旁。你看这种三面光会困住蛇类，这是不太好的设计啊。哦，先赶快介绍草花蛇，因为它其实跑很快，而且它是台湾的保育类蛇类。草花蛇最大差不多可以在1米2、1米3左右吧，这只差不多90，而且是很大只、很健康的成蛇。草花蛇呢有不同种的色系哦，像这只个体是算是偏丑的，它这只是土色，但是它其实有黄色系列，甚至还有红色的系列。草花蛇最大特征是它的脸颊侧面有2条黑色的带纹，它全身呢布满着很漂亮的黑色碎斑。它如果在草丛里面爬行的话，你其实是观察不到它，这天然的伪装啊。它数量跟尾式水有点类似，数量下滑，它的栖地也是这种草生地，然后主要是要依靠在水源附近，因为它的主食鱼类、蛙类它都会去捕食。我在钓鱼的时候看过它钓到一只小鱼这样游。非常帅，离不开水源的概念啊。有人很常把它跟黄锦蛇误会，因为它的颜色，像我们说的，它有土色系嘛。平地、平原最常见的那种土色系蛇类就是王锦蛇跟蓝蛇，但是其实不是哦，它是草花蛇，它最大就是1米、1米2这样子。王锦蛇可以将近到2、3米，非常漂亮。我们原生的保育类蛇类，它是无毒蛇类，它跟尾式水蛇一样，我们这种平原浅丘啊、用药之类的数量也是大量下滑，所以它才会被列。但它其实分布在全台湾田地啊、浅丘处都可以看得到它，所以如果要寻找它的话，也是尽量寻找原始的干净水源的皮坦，才可以看到它的身影。今天真的很幸运能够看到。对啊，看可不可以继续找到更多其他色系的草花蛇。然后我的经验啊，小只的草花蛇体色会非常鲜艳，然后长大以后它的颜色会慢慢变淡，原本一开始出现的那种红色、黄色，还会暗暗的在那个成蛇身上体现出来。所以可以看得出来，这只草花蛇可能小时候就是土黄色个体，但是不错，我觉得能看到它已经很不错了。我希望有点少，毕竟环境破坏的很大。我们今晚的第 N 条蛇草花蛇，我们去找下一种什么地方 ？Let's go。 Later. 水沟里面吗？抓回来，你看，看到它跑得快，这黄色的，它其实是日行性的蛇类啊，所以它眼睛其实超大，警觉性很高，生性非常胆小，移动速度也非常的快。可能现在就是那种繁殖季，可能刚出来的幼体。草花蛇就是黄色的，赞。来看有没有红色的。哦，老了，我贫血。你有贫血了，小心点，不要吓落呢。Epilogue. 草花真的是很好笑很不可思议啊，认真讲，很不可思议。尾式，你看这有一只哦，今晚几只？15 只，差不多啦，12点整了，要回去睡觉了，可以说是一个完美 ending。我们今天总共看到了
15只尾氏水蛇，6只草花蛇，1只花浪蛇，1只台北赤蛙，无数只斑龟，还有很多只亚洲锦蛙以及狐狸蛙。看到如此多的台湾原生的生物，不管是蛇类还是蛙类，真的是非常感动，我真的超感动的。而且我第一次带我们的凯凯来，没错，第一次震撼到原来这种平原，不是山上的地方也有那么多的原生的蛇类。其实台湾原本这种地方全部都是原本应该栖息在这边的生物，但是人类的开发、开垦以及不去重视这些议题，有可能我们就看不到它的身影。其实要谢谢这些农民，对，我觉得谢谢农民，因为这块很明显是这个农民他是坚持没有在这个地方用我。猜啦，应该这块就是有机田，非常棒，让这些生物不是开玩笑，也不是夸饰，就是苟延残喘的，在这块唯一的净土内生存。人类可以跟生物、跟这个大自然、跟地球取得平衡点，永续经营是最重要的。我们今天就到这边，我是君，我们是冲安蛇，跟着我们走入台湾大自然吧。我们下期见，拜拜。